冰箱摆的对，家里顺风又顺水。你家的冰箱的位置摆对了吗？冰箱的摆放实际上是有讲究的，那么有这5点需要大家注意一下。第一，冰箱呢不能空。第二呢，冰箱这个门不宜这个和门相对。第三呢，冰箱上不要摆放其他的电器。第四，冰箱上不要堆放杂物。第五，冰箱不能与灶头太近，或者是对着这个灶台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就变成了一个水火冲这5点大家记住了吗？